大家好，今天的风实在是太大了哈，就没有去出摊。刚才跑去市场花了56块钱，买了一个公鸡，15块钱买了一个王八。咱们今天准备弄一个霸王别姬，不知道这个霸王别姬是该别母鸡还是别公鸡呢？反正我整的是公鸡哈。咱们先把这个毛给它退一下。我们就2个人弄了半只鸡1只王八，先给它焯一下水哈，来一些葱姜、白酒去腥。起锅烧油，把油怼到冒黑，把这个葱姜辣椒壳大料怼里头，来点白酒，稀里哗啦的香味儿。这小味儿嘎嘎就上来了。炒干以后，加入82年的山泉水，加入食盐、13香、毛油、鸡精、味精，盖它盖焖它15分钟。别动，别动。走，走。好吗？有点那个意思。这小味儿，兄弟们觉得咱们这个就是正不正宗的？来点点。这种块大，不行下手。哎，太爽了！咱们今天整的这个块头够大啊，大块肉才过瘾嘛。得亏是个公鸡，我估计母鸡啊都没有这个味道。太爽了！味儿的可以啊，来，快点。这小味儿相当的哇塞呀！再来一个这个血橙，又香又凉又甜，咱再来点给它辣的、苦的。非常棒的。